台语文千万字，大家要和大家做伙来捌一字。有的人明明共姓却无识，一个看才发现大家是亲情。详细一个查家谱族谱，才知讲原来源头是同一位先祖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字，咱同齐来看到这里读做谱，读谱谱第二条。古早台语字典解说谱就是册贴的意思，特别是和美术有关系，像讲用符号或者是文字记录的音谱，咱讲是乐谱、曲谱。古早嘛有公车谱，现代咱知影讲有五线谱，也有平感书法毛笔的册，或者是互人看样学咧画图的册，或者是画谱，也有记录一家起地，或者是相关事迹的册，咱讲是家谱。若是记录宗族或者是家族，咱讲是宗谱。也有谱嘛有编头牌、照顺序的意思。若是讲无照次序加字经，咱讲足字谱。大约古早讲是掠谱、开谱，也有按一个谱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食谱，会当讲是教人安怎煮食的册。现代一寡教人食有健康的菜单，嘛号做食谱，像讲减肥食谱。第二个词读做谱码，这个意思是大概量肌肉、谱略啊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甲做伙。譬如讲，大部分的食谱、小解煮食拢写甲真详细，敢若这本册，敢若写一个谱码。感觉作者敢若咧看报，认真讲，毋是真正想要放报，互大家知影。今仔日小解这一字读做谱，提供互观众朋友来参考。